不好意思，刚刚有说合理性什么东西，公益性什么东西啊？对，我是想知道说，我们这里一共是138公里的捷运嘛？啊，刚刚的小138公里对不对？啊，那是全台北市。全台北一直138公里的捷运，啊，那我们这一段有多少公里？1.5公里。那你可以告诉我说。我们的你刚刚有提到经费嘛，哈，经费预算，啊，你可不可以告诉我，我们这个1.5公里跟138匹打起来，它的百分比是多少？然后呢，它的经济，因为那个比较会有不同，因为我们从民国76年就开始推动竹崎路网了，所以不同的阶段的建造费用或怎样，像我们的。物价水准啊，物条啊，其实现在我们买一个芭乐，一斤要45块。我们在经济上面，没关系。今天的我先把这个全的，我们今天就是公听会就到此结束，谢谢。留下讲没关系，再留下来。我们留下再讨论没有关系啊。好，谢谢各位乡亲，谢谢里长。这个经济是可以算，可以把它拉到我们现在的物价来算。不仅仅是刚讲的，为什么能涨？因为是疫情啊。你多少年前到现在，你这个东西拉过来的？不是啊，您要比较什么？我的意思是说，1.5公里，138，那你看，你连我要比较什么都没有清楚，你就已经在那里说。我想比较，就是说我们在1.5公里在138公里里面，它占的百分比是多少？然后我们整个的预算跟原来的我们整个这个捷运的这个经费来比，它的那个百分比就像我们家平常的意思是说。这么短的，但是它的预算可能是占的非常的高，因为它只有短短一段，但是呢，它的效益只有1.6公里。小姐，你听到吗？我在讲的，你听到吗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你刚写的都是表面文章，你并没有做出一个分析。OK， 你可不可以下次回答我这个问题？我们还有第二次公听会。这个东西你刚刚讲了半天，都是讲什么公益性、合理性什么东西，你并没有针对他们的这。他们也是讲整体的，所以我现在也是问你整体的问题。你如果是针对他们的这个，他们做的这个什么什么什么战绩，你去做那个的公益性和合理性，我没有意见。可你刚讲的是整个这个信义东延线的公益性和合理性，对吗？所以我现在问你的是这个问题 ，OK？ 如果你下次讲的公益性和合理性是针对。他们那个小范围，那我当然没有话说，是吗？小姐，你听懂吗？啊 ，OK， 谢谢。你下次的公听会，你说公益性、合理性是他那个小范围，我没有意见，因为我不是那个住民，好吗？可以吗？你是雅欣的嘛？哈，雅欣工程顾问公司的。谢谢，谢谢。哎。